现在我们要上的重点叫做净水压力。净水压力是我们习惯的说法，它指的是静止的液体，但是因为我们经都是水，我们知道净水它静止液体的压力，简称叫做液压。跟你讲，等一下会出现的公式，我们会推导给你看。我们说这个静止的液体压力只跟两件事有关，第一件事叫做液体的密度，第二件事叫它的深度，没有多深，深度关跟所谓的形状跟所谓的面积都没有关系。所以等一下公式就只有两个变数，一个叫做深度，一个叫做密度。所以净水压力只跟密度有关，只跟深度有关，长公式长成这副德性，叫做 P 等于 H 乘以 D。H 就是所谓的深度， D 就是所谓的密度。我们现在习惯上是用平方公分克重，所以呢密度单位是每立方公克重，然后呢教师用公分出来这个单位，出来这样的单位。这个公式只能够用在静止的液体，不是液体不能用，会流动的液体也不能用，它只用在静止的液体。公式 P 等于 HD 要背好，以后要拿它出来算。但是这个公式只用在静止的液体，其他的都不行用。固体的压力不能用，流动的液体压力也不能用，只用在静止液体。公式长成 P 等于 H 乘以 D， 就是我们的净水压力的公式。它是这样子来的，这边有个蓝色框框，这里有一块液体，然后呢它的底下就会有一个压力，然后你可以看得到压力就是要 P 等于 F 除以 A。那么这个 F 就是它的重量嘛，这一块东西的重量，就是重量。重量呢，我换成质量来算。为什么换质量来算？因为密度可以求的叫做质量，所以这样算。那么质量怎么算？就是体积乘以密度，比例乘以密度。那为什么算体积？体面积乘以高，体面积乘以高。就发现面积会怎样？面积会消掉，就是第二。所以公式这样来的，所以跟面积有没有关系？没有关系，消掉了，所以跟面积无关。就这样子蹦出我的公式了 ，P 等于 HD。然后你就发现一件事，什么事呢？就是你在这里本来是 W 是物重嘛，重量才是，对不对？你换成谁了？你换成质量了，对不对？换成质量，所以你的公式是错的。你 H 乘以 D 出来的单位是平方公分克，不对，我要是平方公分克重，你要自己调。因为我在推导公式的过程中，我直接把重量换成了质量，出来换成质量，所以公式有点小问题，自己调就好了。问你单位，你要记得是平方公分克重，不是平方公分克，所以要自己把它调整一下。这就是我们告诉你，我们公式是如何蹦出来的，请你背好。我们净水压力的公式叫做 P 等于 HD。